好，咱们继续来玩圆圆滚滚猫大农场啊！是来挑战难度4啊，难度4来尽量尝试一个新的玩法。虽然你还会常常出错，但这次的你一定能完成任务的喵！可以，又给了2只鸡，可还行啊？那这样的话，咱们最好是让这个鸡被尽量去走一个捕食流派，对吧？让这个鸡去被吃啊，或者咱们走一个保护，不然每次都走同一个流派有点尴尬。哦，看到这个老母鸡的话呢是6，那6的话，前期这个收益可能比咱们之前那个2个3的话会更高一些。哎，狮子来了，狮子的话呢是3回合之后吃掉一个食物，如果动物的话可以使狮子增加这个价值，所以说咱们这个狮子数量要多啊，吃的狮子多，足够多了以后才能一起把这个价值给顶起来。大胃王是直接吃掉，对吧？狮子和这个大胃王，他们这个双属生物其实是冲突的。像这个大胃王，它也是吃食物，它的话，但是这个狮子其实不是食物啊，所以说这一块有点冲突，咱们最好是不要放在一起，不要一起啊，这可以直接放一个小鸡过来。这一块其实感觉应该先这样，就是你应该先让它吃这个最新的小鸡，这边的鸡咱们要生更多的鸡啊，你没有鸡吃了以后，到后面可能会不舒服，对吧？然后它现在的话还是没有办法获得它的价值的。OK， 2个狮子放在一起，这样2只狮子一起去抢1只鸡啊。哦，不是，他们轮流去抢，主要是让狮子去加狮子的价值，不然的话，这个价值可能上不上来。这样你就吃掉了，它会给它加一个价值，对吧？熊兔也是食物，其实也可以。来放个熊兔让它吃吧，这边咱们还得继续生，不生不行。新的一天，动物被吃掉时，动物吃掉其他单位时获得额外加2价值。保护成功时呢，可以获得保护价值加1。那咱们选个罐头吧，这咱们还是走一个吃石榴啊。保护范围内的动物，保护成功时可以加1价值。这个需要吃成功啊，它必须要吃掉。你要是不吃掉的话，这个保护效果应该是不触发的。就是它这个吃掉效果是不触发的，所以你看必须要摧毁目标单位并获得其价值啊，否则的话这个效果可能会有点亏。咱们可以再来个雌兔，现在的话像这种情况，对吧？他们是2个都变成了6，那这样的话吃掉的时候它会获得加6价值啊，也挺不错的。并吃掉的话并获得价值嘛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一块的话咱们可以培养，然后这边咱们再孵点蛋啊，因为还是需要更多的鸡，没有足够的鸡的话这个蛋可能不够吃。那这样的话可以加6，变成了11，这边是9，对吧？哦，范围内的3个狮子，它包括它自己还可以。水仙、树和巨魔，那都咱们没有太大关系啊。那来只小鸡让它吃吧。那么这块暂时没有什么办法，对吧？鸡蛋的话，不是大哥，你竟然吃鸡蛋？那给他们吃鸡蛋啊！吃鸡蛋的好处是，小鸡是可以孵化成母鸡再来生蛋的，对吧？咱们先吃鸡蛋算了。他竟然吃鸡蛋吗？不是，你家狮子吃鸡蛋啊，真的合适吗？我觉得不合适啊，我觉得真的不合适啊。雌兔、小鸡，来这雌兔啊，雌兔这种兔体系可能更好。刚刚应该让它吃蛋的，吃完蛋的话，这一波再吃兔可能更赚一些。咱们下次注意一下，先吃蛋，吃完蛋之后再吃兔子，分数应该够。行，那这一波咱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双兔子拉过来，这边咱们就不要鸭子了，鸭子那个体系跟咱们。其实也可以，鸭子培养起来了以后，让他们吃的时候可能也更赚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耕地的话是一个作物那种，不是作物，是苹果啊什么椰子啊那个流派，之后咱们再玩，后面还可以再玩，慢慢来，不急。再来一个，哇，这个蛋快孵出来了，真离谱，无所谓吧。那咱们这块主要是赶紧去养狮子，可惜我没有摸到第3只狮子。狮子的话最好是有3只一起是最赚的，对吧？每轮都吃一个，一轮吃一个。点结束了喵，生成一个沙漏，沙漏还行是吧？沙漏就咱们之前那个可以去给它减时间那个沙漏，其实还行。但是血统证明可以给咱们加钻石啊，我还真喜欢这个钻石。鹦鹉。范围内神秘的蛋加1价值可以接受，咱们现在还真需要这个东西。这样神秘的，它这个蛋就是神秘的蛋，赶紧去加点价值，加点价值的话，咱们到时候可以卖的更贵一些，也不错。这块再来吃一个赤兔吧，哎不，应该吃蛋，先吃蛋。这个蛋怎么变成1了呀？变成1的话挺尴尬的。最好这个兔子咱们凑齐，对吧？凑齐2只兔一起吃。巨魔先知使范围内的巨魔获得等同于自己自存价值的临时价值，倒计时8的话呢，可以生成一个巨魔。
哦，这是养巨魔的流派。咱们现在还是那句话，巨魔跟这个体系不太搭，咱们等下次玩巨魔的时候再说。哎，两只雌兔不行啊，咱们要一只雄兔啊。再说吧，我们现在这个每轮才72啊，每轮72有点差距，有点问题啊，所以说得注意一下。雄兔可以，雌雄兔放在一起，这样的话，稍微吃的时候，如果能吃到这个雄兔，可能加的钱会更多。别上来先吃雄兔啊！他吃雄兔我好难受啊！他吃雄兔我真的好难受啊！这个蛋赶紧吃了，咱们不能孵这个蛋啊。顺序感觉问题不是很大，这个顺序还可以。现在每轮的话可以达到89了，那这个任务可以完成。看到咱们这个难度越来越高之后，这个分数压力还是挺大的。第4只狮子我觉得就不是很赚了。咱们最好还是保证就3个就行了。它的话只能给范围内3个狮子加一价值，对吧？咱们就让这个狮子价值越高，价值越高的话呢，之后去玩这个血统证明的话，可能越赚。哎，等等，我们可能得搬远一点。这边养殖区跟这个捕食区的话，不能放在一起。哎，你是专逮熊的吃啊？哇，这个家伙他竟然有那个繁育意识，他知道把熊的吃了，然后雌兔还能拿来繁育，真离谱。生成一个食物残渣可以试试，这个东西没有用过。倒计时吃掉范围内所有食物，其中每吃掉一个动物的话，自能获得加3价值，挺好的老虎。不过咱们只能吃这儿是吧？先拿了，它毕竟是10，咱们先拿了，看哪些食物比较适合拿来给它吃。我现在可能需要更多的母鸡了，它这块就比较适合去吃那种。像这种垃圾的小鸡，对吧？1的话可以给它加3的一个价值，就比较赚。像这边的话，可能就去吃这种2的蛋会更好一些。这一块可能要一次吃2个，一次吃2个。捕食流的话，就需要反复的。拖过来拖过去啊，会相对更麻烦一些。水豚保护范围内的动物保护成功的话呢，会使动物0人加1价值。咱们现在跟保护还是没有太大关系啊。这个雌兔也不太行啊，感觉我这个价值没有加起来，还是前期得养一只大鸡出来是吧？养一只大鸡的话可能更赚。教师不是食物，可惜了。浪人草药，这个可以呢，就是这个苹果椰子啊，这是种植那个体系。苹果椰子是一个体系，豆子豆荚是一个体系，咱们之后可以再玩。厨师使范围内食物加1价值，这个可以接受对吧？这样的话，他们再来吃这个食物的话就没有那么亏了。不对，应该放这边。让他们加1价值，对吧？每次让这些鸡加1价值，咱们就可以培育起来了。狮子还是要正常的培养起来。它这块还是比较看运气的，你需要有足够多这种高级的生物，像这个 SSR， 如果没有这种厨师什么的，咱们可能就很难打了。还得靠这个鸡来生啊，只有鸡生得起来。哎，漂亮！吃掉范围内一个生物，生成一个单位的复制啊，这个效果很强是吧？但厨师可能更强。有厨师的话，我们可以快速养价值，我感觉这个厨师可能更强。把这个蛋吃了，小鸡也可以吃了。算了，小鸡不吃了，小鸡还让它成长起来，把这个蛋吃了就行。确实。我感觉这个动物成养的速度有点慢，很难养出大量的一个动物，可能是咱们吃的太快了。哎，食物残渣吃掉单位时可以获得加2价值。食物残渣是食物，是个衍生物哦。那这个残渣就可以拿来，相当于咱们每吃3个东西可以再吃一次啊，挺不错的。
这边蛋咱们先弄着，等之后他们要吃的时候咱们再送过去，因为你要送过去之后赚的钱会更多一些，对吧？雌兔、雄兔这样会更好一些，两个兔子放在一起，这样吃的话更好一些。然后这个食物的话，咱们应该先拉过来，让厨师使这个食物价值再加高一点，加高之后咱们再送过去。等他这个时间到了，咱们再送过去再送过去吃，对吧？228不太够啊，可能还得再想办法搞点分数。不是，猎狗范围内没有单位被销毁时，自身价值+2。被销毁的单位是动物的话，则可以获得额外+2价值。可以，这样的话咱们就可以来配合3个狮子在这边吃兔子。这点兔子真的够吃吗？真的离谱。然后这样的话，可以让猎狗们成长起来也不错。这轮要吃2个单位啊，咱们这个单位不够，再送来一个。他们3个都是动物啊，不会被吃，咱们得注意一下，不能让他们被吃了，被吃就有点亏了。然后这个食物残渣的话，最好是留给老虎，对吧？给咱们现在这个分涨得还挺快的。吃到一个食物，如果是动物的话，获得双倍的价值哦。这个家伙可以获得双倍价值，感觉也不错，感觉比老虎要更加厉害一些。这一轮没有吃，咱们要反正经常要看一下每轮谁吃谁不吃。沙漏，其实沙漏给鸡也不错，沙漏给鸡让鸡生得更快一些，不然我现在这块食物产量可以看到明显跟不太上。感觉这个体系咱们需要先去生的足够多，像咱们上一把生的足够多了以后再去吃的话，可能更赚一些。310还行，分数涨得还是挺快的。来只鸡算了，没有鸡咱们现在不太行，主要是这2个厨师发力的，厨师发力太关键了，这个鹦鹉不要了吧，厨师发力太关键了。厨师的话，给他们加了价值之后，咱们这块赚钱速度明显快了很多。那么像这样的话，它不是在这儿吗？对吧？这个地方需要每吃到一个动物加3价值，这个是吃动物，它也是吃动物。那这样来看，这个食物残渣的收益没有那么高，是吧？你看，这也是需要动物，让它吃它。然后它吃它，这个是动物，但不是食物。他们得有这个食物饲料才能吃，应该是抓不住这个鹦鹉，鹦鹉太高了，抓不住，真离谱，还能这样的吗？这地方还是要该吃就吃，这个残渣咱们也不用留，该吃就吃，获得双倍价值。那这一块咱们最好让这个秃鹫往外面吃一点。别让这个东西被别人吃了，对吧？这样把它这个蛋给吃了就行。成功。最高的话加这个神秘蛋加6价值，咱们现在不需要蛋加6价值了。我觉得再来个血手证明可以接受，2个血手证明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食物残渣继续放过来，它的话主要是可以获得2倍，对吧？哎，哦不对，蛋不是。哦，蛋不是动物啊，那没有获得2倍，其实有点亏啊，不过没关系，下次就知道了，问题不大。小鸡，小鸡也可以，咱们现在用小鸡的话，去拿这个厨师去培养起来，还是挺厉害的。436，那这样的话，这个钱其实已经够了，问题不大。这样来看，捕食流的玩法压力还是挺大的。哦，不，咱们应该继续刷的，最好多刷点，看能不能刷点这个厨师这种高级的生物出来啊，不然咱们不一定打得过。这块儿可以去吃一个鸡就行，高尔吃一只鸡可以接受。雄兔、雌兔，来个沙漏啊！那么赶紧给一个鸡，让它生长速度快起来。
这波要吃2个，他要吃1个，那这样的话，咱们得把1个小鸡送过来给他吃。送他1个5星级小鸡给他吃算了。这样的话，他应该是可以加14，对吧？还不错。这边的话，他们要吃东西，我们就可以给这个食物残渣拉过去了。再拉1个蛋。主要还是让这些母鸡等级上来，母鸡的分数上来之后，它们再生的蛋价值高，价值高了以后，再就给它们的价值变得更高一些了。这样来看，这个老虎它因为每吃1个动物，自身获得加3价值，对吧？它的话是双倍，所以说我感觉这个秃鹫会更好一些。老虎还后面冲分用的，现在没有什么用，后面冲分的时候咱们可以用一用。没有了，大胃王的话不行，水仙和豆子都不是食物。那可以，你要愿意的话可以拿一个，咱们就直接跳过了，玩一把更纯净的流派。我比较喜欢更纯净一些。3-3、3-5，那就可以直接下一轮。这把给了好多豆子啊，真的服了。为什么这么多豆子？吃个残渣，让秃鹫。哎呦，他们现在长大了，长大了之后。吃东西就有点快了，咱们得稍微注意。这个秃鹫可以给它送过来1只鸡，对吧？让这个秃鹫赶紧成长起来。狮子去吃长庚盛宴吧。老虎的话真可怜，老虎根本没有吃的。主要我觉得咱们现在得孵化成鸡，你得先把它孵化成鸡，然后让它们吃小鸡，而不是吃个蛋，吃个蛋不划算。我现在主要没有摸到那个加快孵化的东西啊，我需要一个加快孵化的。对，他一口气，咱们之后可以等到后面分数时间差不多了以后，让这个老虎到这边来一口气吃完，那样的话比较好。它的话单独养的时候，这个秃鹫会更强一些。不过咱们现在最主要的还是这3只狮子，对吧？3只狮子现在那边吃东西去。我现在有2个这个了，我不想要更多了。生成一个沙漏哦，咱们其实当时就应该拿沙漏的。目前来看沙漏，哎，哦这轮才吃是吧？那没关系，这轮就吃，这轮吃了问题不大。这边又需要吃东西了。那这样咱们就有小鸡了，拿小鸡过来吃就会好一些。可以，2只小鸡过来让他们吃，这样吃完之后，他们可以获得成长，然后它的话吃这边就行了。这样来看，它是双倍对吧？它双倍应该让它吃这个，让它吃这个鸡，双倍话更赚。他们3个吃这边的鸡，咱们还得分配鸡，只有这个老虎天天饿肚子，好惨。服务员，哎呦，老虎好惨啊！拿个玫瑰在旁边放着。那这样的话，它一下长了速度会长得很快，挺不错的。哇，这俩厨师，没有这俩厨师咱们早就炸了。这俩厨师真核心。这个鸡怎么孵化了？这个鸡竟然孵化了，孵化了咱们就继续养着。可惜这个厨师没有办法变大。如果咱们能把这个厨师变大的话，可以让厨师的攻击范围变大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咱们到时候可以获得更多的那个。但现在它不能变大，这点还是挺伤的。823，每一波的话，咱们一共是5轮，823的话绝对没有问题。再来一个秃鹫，老虎扔旁边去吧，无所谓了。老虎咱就当现在看不见它。优先给残渣，确实优先给残渣的好处是那个，但是主要是它的范围不够大，它养不出来太多的鸡，这2家伙范围太小了，这点是我不爽的一点。我没有办法养出大量的鸡啊，他们2个范围太小了，所以咱们没有必要强行去培养它们。狮子不需要。鹦鹉可以放在外面稍微去用一用，对吧？鹦鹉作用不大，但是可以放在外面去加一点是一点。这个东西主要对咱们的影响也不大。它还是尽量让它变得更短，变得越短越好。这边要吃了，这边要吃咱们给它找一只鸡，找一只小鸡让它吃，然后这一块也需要吃。那咱们这边就喂残渣算了，给他们喂残渣。对吧？给他们喂残渣，老虎的话继续饿着。
个体系其实成长起来也不错。教师，我记得还是没有用。企鹅，哎，看这个就很厉害啊！范围内的鸡、神秘的蛋、小鸡加速，这个东西咱们如果早点摸到的话，可以生长速度很快啊。它比那个减移时间还要快，对吧？它相当于只要3轮。如果咱们再来一个那个减移的话，像这种4的话，它可以，哎，它这个加速一 tag， 哦，它就是4，理解错了，它就是直接变成4。那行吧，无所谓。这样让它来吃这只鸡。刚好他这个秃鹫抢了这边一个食物，好坑啊！他怎么可以抢吃的？生成3个神秘的蛋，西瓜被摧毁，动物吃到加2价值，那就加价值吧。不过咱们可以看到这一关过是过了，就是打起来稍微有点难。主要是它这一块，它如果母鸡不是食物，其实放在这儿也可以接受，但母鸡是食物的话。到时候他把母鸡卡吃了，我有点亏啊！我不想让他吃母鸡卡。食物不要了吧，这个残渣太挡格子了。你看咱们现在这一块东西已经有点满了，所以咱们不能这样放了。把这个残渣全送给老虎，慢慢吃去。你爱吃不吃，那就放在这儿，你爱吃不吃。这个价值咱们也不在乎这点价值了，对吧？他随便吃啊，这个老虎爱吃不吃？好惨的老虎，好惨一老虎。这块咱们就选择每隔一段时间挑点小鸡过去就行。吃残渣去了，他有时候吃残渣不吃那个医生还是可以要的，对吧？实际价值加2，其价值加2的话，咱们这个蛋还有这个鸡都会变得，都会吃起来更贵一些，也不错。其实目前来看，它如果能稳定去吃某个东西的话，会变得更好一些。它主要是吃东西不稳定。除非你每轮都调，但我又不想每轮都调，咱们就随便他爱吃什么吃什么吧。那这样的话，他们有可能吃乱，对吧？哎，双企鹅，这样的话，这个成长速度是非常快的。咱们就担心这个母鸡，其他的话其实就无所谓了。那现在这个咱所有的鸡都给扔到那边去，然后只有这个母鸡待在这里就行了。母鸡旁边要拉满厨师，然后。蛋的话，之后咱们往这边送。残渣给老虎吃，这个继续来培养鸡，对吧？秃鹫往下撂，去吃这个小鸡，他们吃这边的小鸡，老虎吃残渣，可以。这个安排还是挺不错的。老虎的话，反正可以一波吃完嘛，它去专门吃残渣是最好的。它这块销毁必须是动物啊，导致这个残渣的收益不高。如果残渣收益比较高的话，就厉害了。猎狗反正可以继续放，反正这个东西无所谓的东西。搬点小鸡过去，把这小鸡一步步搬过去，然后咱们把蛋放中间来，蛋和母鸡放中间来最关键，小鸡就放在这边，让他们增加他们吃的概率。把这个鸡的价值，只要这个母鸡价值足够高，对吧？它那个1/2的价值足高就行了。这样咱们这个生长速度就会变得很快。熊猫、狮子、水仙、殉道者，范围内没有10个单位被生成或者销毁是增加+30，哇，好厉害啊！可惜了。它在这边的话有销毁，在这边的话有生成，对吧？这个吃掉的话是摧毁，所以说在这个范围的话可以触发销毁词条，在那边的话可以触发生成的词条。哎，那这样的话，在这里可能最赚，对吧？在这里的话去吃残渣的话，让这个老虎吃残渣是最赚的，可以。把小鸡让这边来啊，咱们需要这母鸡怎么来这个母鸡卡，让母鸡。这个范围太小了，企鹅的范围稍微小一点，没有办法。那这一块，哎，哦，咱们前面亏了，像他成功了没有？到底我不太清楚啊。咱们再放这边吧，不行啊，咱们就丢这边来。看这个地方，咱不是有这个吗？就是每吃了3个食物，它也是食物，所以这个食物残渣是可以滚食物残渣的，可以配合这个老虎快速成长起来。其实这个老虎的话，
它只要吃残渣就行。残渣的话，把自己给培养起来也不错，比那个效果会更强一些，挺好的。这边咱们继续培养。这个鹦鹉要能被吃就好了。鹦鹉的话，有点碍事儿了，我不想要这个鹦鹉了。小鸡，对吧？这边咱们就只拉小鸡就行，这样可以省点事儿。它的话已经加30了 ，OK， 那这个效果确实触发了，没有问题。可它自身的话有点小，如果它这个自身效果大一点的话就厉害了。对，它这个老虎的话就吃这个东西就行，就吃这个残渣，因为残渣本身有价值，对吧？它吃残渣再培养残渣的话就很赚。再来个沙漏，就有点挤来挤去的。你看咱们现在东西多捞以后，你把这个小鸡往这边一放，让这老虎吃的时候就非常非常强啊。咱们这块最后一轮了，最后一轮基本上可以让这个老虎过来开胃吃那个了。那确实，我得让老虎到这边来吃饭了。这老虎要改善伙食了，咱来培养一下，看这个老虎能培养成什么样子。医生。因为最后一轮了，对吧？最后一轮又来一只医生，4个医生其实很拉胯，我觉得非常拉胯哦。咱们医生其实可以放在这儿来生成残渣，医生可以往这边来放，残渣的价值可以变得更高，对吧？有单位生成时就可以触发效果，所以说可以那个。还没有到最后一轮，咱们再弄。现在就可以到，这儿了。这个殉道者的话，成长速度其实也挺快的，那130了。已经放不下了这一块，这个老虎吃的范围应该挺大的，咱们跟那个殉道者换下位置。都没什么好东西，我现在这个足够高啊，所以说无所谓。行，再放一个厨师，老虎不会吃厨师啊，这点有点可惜了。你们爱吃不吃吧，随便吃了。现在已经过关了，所以咱们随便了。你看这一手，就这一手啊，哇！等，我要看一下，你怎么越来越像个真的农场主了？喵！就算如此，小鸡也是你的老大喵。等，我继续，这个，你看1252的老虎，1252，咱们现在这个分儿，光靠这个老虎就能够。然后咱们后面的话可以靠这个靠别的方式来增强一下这个老虎，而且这边还有更多的残渣，这个残渣的话还可以再配合这个老虎啊，就很赚。咱们就可以再弄些鸡来养，当然这块咱们就直接过关了，因为我这块把东西都吃完了，否则的话，应该继续拖下去了。这个吃饭流可以看就这样啊，咱们只要去找一些狮子去吃饭，秃鹫去吃饭，老虎去吃饭就可以，对吧？去把这个该吃流派。那么之后可以再玩什么保护流，还有这个植物流还没有玩。那行，那咱们就直接过关。我们来看看可以解锁什么东西。水仙水仙是玩这个苹果、椰子和西瓜流派的，它是可以生成水仙，然后这个是生成水草，咱们来个草，将树转换成椰子。发现那个树转换成生成椰子，这个其实原理很垃圾。咱们有一个遗物可以直接来转换，这个是被摧毁时生成一个价值减半的洋葱。洋葱是个什么东西？没弄过，咱们先拿个再说吧。那行，那这一项目就这样，那拜拜。